早安，在预料之外，神有预备帮助。心里烦躁的时候，急助祷告到天父面前安静下来，胜过困难的平安就会浮现出来。让我们可以相信慈爱的父神自有安排，要带领他的儿女活得丰盛精彩。圣经中的祝福，如经上所记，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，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心也未曾想到的。哥林多前书2:9，交托就妥当。天父，情况比我预想的麻烦，现在心情真的好烦。祈求迷来供应出现的缺乏，帮助愿意相信的人顺利度过难关，好尝到恩典的甘甜，并明白迷旨意的美善，使原本骤增的压力消散，感觉自己在基督里真的好平安。虽然事情还是没那么简单，但我已经看见解决的办法在哪，就能靠着弥加天的力量专注地逆流而上，接受弥预备的最好安排，让自己被属天的福乐充满。感谢天父垂听我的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早安，在预料之外，神有预备帮助。心里烦躁的时候，急助祷告到天父面前安静下来，胜过困难的平安就会浮现出来。让我们可以相信慈爱的父神自有安排，要带领他的儿女活得丰盛精彩。圣经中的祝福，如经上所记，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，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心也未曾想到的。哥林多前书2:9，交托就妥当。天父，情况比我预想的麻烦，现在心情真的好烦。祈求迷来供应出现的缺乏，帮助愿意相信的人顺利度过难关，好尝到恩典的甘甜，并明白迷旨意的美善，使原本骤增的压力消散，感觉自己在基督里真的好平安。虽然事情还是没那么简单，但我已经看见解决的办法在哪，就能靠着弥加天的力量专注地逆流而上，接受弥预备的最好安排，让自己被属天的福乐充满。感谢天父垂听我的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早安，心事跟神说，好事会变多。别让苦闷与愁烦囤积在心里，才能容纳进天父要赐给我们的福气。相信再大的难处，爱你的神都可以处理，要透过十字架的恩典，将不动摇的平安加给你。圣经中的祝福，我留下平安给你们，我将我的平安赐给你们，我所赐的不像世人所赐的，你们心里不要忧愁，也不要胆怯。约翰福音14:27，消除压力的祷告。天父，我最近烦得吃不下饭，睡不好觉，常常眼睛一闭上，就会冒出太多令自己惧怕的想象。求慈爱的父神赐下信心，帮助我将所有烦恼交托，建立安全感在迷的话语中，让原本因助忙于应付压力而遭我忽视的恩典，现在又浮现在自己的眼前，叫这份被体谅被支持的温暖流进我的心里，成为力量。早安，习惯一改变，后面福相连，吃苦也有大学问，天父要赐给你我的祝福。有时就是要吃点处理内在冲突的苦，让我们能够在顺服中经历恩典，体会到父神的慈爱，并他乐意使人兴旺的慷慨。圣经中的祝福，我是真葡萄树，我父是栽培的人，凡属我不结果子的枝子他就剪去，凡结果子的他就修理前进，使枝子结果子更多。约翰福音15:1-2，先苦后甘。天父，求迷的爱来激励我，使我立志要蒙福的心不会被一些小意外打败，可以继续坚持让自己更好，选择吃自洁自律自我成长的苦，好叫这些其实很甘甜的苦可以很快带来丰富的福，显出迷美好的旨意，并且一一成就在我的身上，就是按住迷要使人自由的真理，建立起新的习惯，来建造更丰盛的新生命在基督里，让愁苦变为喜乐，软弱变为刚强，困乏的得力量，迷惘转成通达。感谢天父垂听我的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带来出人意外的平安，解开勒住自己的放不下，使我终于感受到久违的轻松，可以换上定睛于十架的眼光，这样看什么事都有盼望。感谢天父垂听我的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
早安，目光向前看，已经赢一半。别浪费自己宝贵的时间，用来在麻烦里忍受痛苦。让我们依靠慈爱天父的帮助，将努力的焦点放在会带来改变的事上。这样你我就已经走在蒙福的路上。圣经中的祝福。弟兄们，我不是以为自己已经得住了。我只有一件事，就是忘记背后，努力面前的，向主标杆直跑。要得神在基督耶稣里从上面召我来得的奖赏。腓立比书 3:13-14， 胜过苦难的祷告。天父，求弥加天力量给我，使我能把该交托的交托，该放下的放下，将注意力从过去转移到未来，准备去遇见那个更好的自己，好让盼望的阳光照进来，驱散夺走自己喜乐的阴霾，开始走出困难，不再继续徘徊，靠着够我用的恩典，活得更加精彩。相信自己被造是为了被爱，无论现在的情况再坏，我都应该勇敢向前看，这样我就不算真的失败，反而胜过曾经的软弱，已经赢过苦难一大半。感谢天父垂听我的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早安，搞定坏情绪，让自己好命。忍不下去的那口怒气，赶快祷告让天父来帮助你，止损已经发生的糟糕事，避免掉入恶性循环里，并且扩张自己的信心与能力，得到神要赐下给你的福气。圣经中的祝福。生气却不要犯罪，不可含怒到日落，也不可给魔鬼留地步。以弗所书 4:26-27， 把心守好。天父，求弥加天智慧给我，能妥善管理负面情绪，既不隐藏也不放纵，坦然交由弥处理，让原本的不如意有机会被施恩变福气，好叫我无论遇到什么事情，都相信弥能使之互相效力。要引导凡事称谢弥的人往昌盛的平安去，可以逢凶化吉，大大减少再出状况的几率，使自己的时间与资源运用得更加有效率，这样坏事就快点过去，而好事不断被延续，天天喜乐地享受在基督里更丰盛的生命。感谢天父垂听我的祷告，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，阿们。